枪，你有两种执照，一个是带枪，一个是放在家里。哦，你如果有放在家里，你就可以把枪放在家里。带枪的话，就是你可以把你家里面的枪带在身上，我有两张执照。然后呢，通常带枪出来呢，第一个用途就是防身，第二个就是打猎。哦，所以他们这边呢有可以打猎。在这个地方啊，有很多的那个野生的那个动物，比如说像那个野兔，还有野狐狸。哦，他们很喜欢去抓，很喜欢去打这两种动物。哦，有时候你会在路上看到那个狐狸，有没有？就从那个路边这样偷偷的这样跳过去，哦，他们相信呢，如果你看到狐狸啊，从你的这个面前，跑过去的话，你会带来好运，好。